Hello，各位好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如何在电脑中下载酷我 K 歌这里面的歌曲。好，那么我今天是在电脑里面用的是 Chrome 的浏览器。那怎么样下载？比如说我们有这样一首歌正在播放，我们可以来看一下。我们用右键点任何一个空白的地方，然后选择 Inspect。Inspect 之后呢，你看这上面它一般有很多代码，然后你看到这里面有一个 network，好，network 我们选到 others，那么这个地方会显示出播放的那个媒体文件的那个正式下的地址，那现在没有显示出来，因为我们刚才是没有通过第一时间显示它出来，我们现在重新把它第一时间是把它刷新一下。刷新，好，我们注意这里的，好，看到这个文件 AAC 文件，那这个文件呢，就是它的正式的下载地址。好，我们把它暂停了。这个文件，你可以复制它的地址，然后 copy 这个地址，然后你可以在这里面新开一个窗口，把它粘贴进来。那这个地址呢，你在这里打回车的话，它就会直接下载到这下面，直接下载到这下面。修完毕，那下载的它是一个 AAC 的文件，那无所谓，你可以直接把它改成 MP3，改成 MP3 的文件，那你就可以传到各个论坛里面去了，就可以传到各个论坛里面去。好，那今天这个介绍到这里，谢谢各位。